你有听过华尔街抄底王吗？靠着金融海啸疯狂抄底，狂赚数十亿美元的男人，他就是在华尔街几乎没有人不知道的大卫·泰珀。2009年时，整个市场一片哀鸿遍野，很多人都在拼命卖股票，想办法止血，但泰珀偏偏反其道而行，大举扫货那些大家最不敢碰的银行股和金融资产。结果只花1个季度，他就帮自己的基金，甚至包括他个人的账户，赚进了数十亿美元。从那之后，大家一听到捡便宜、逢低进场，脑袋里浮现的名字几乎都是他。时间回到2025年的现在，这位抄底王又在看什么？我们来看他旗下的基金阿帕卢萨资产管理最新公布的第2季 13F 持股报告显示，基金总持仓市值大约是64.5亿美元，和第1季相比，其实缩水了不少，整整少了23%，从原本的83.8亿降下来。这代表泰珀在这一季采取了比较保守的策略，资金缩手，不再像以前那样火力全开。但缩手不代表没动作，他还是很有选择性的进出。这一季，基金新建了8档持股，增持9档，减持16档，甚至直接清仓了5档股票。而且他把持股集中度拉得更高，前10大持股占了整体的64.6%，这意味着他对某些标的是真的非常有把握。那前5大持股有哪些呢？排名第1的是阿里巴巴，占比高达12.4%，第2是联合健康，权重11.9%，接下来是亚马逊9.2%，能源公司维斯达能源5.4%，还有 NRG 能源4.9%。你会发现，它的投资标的横跨科技、医疗、能源，虽然资金缩减，但配置依然是重压在少数核心标的。换句话说，抄底王泰珀这一季的策略可以解读成收缩战线，但锁定几个他最看好的标的，全力压住。那么，联合健康为什么会被他放到第2大持股，几乎和阿里巴巴并驾齐驱？其实背后藏着他对美国医疗产业乃至整体市场的看法。本集影片就来介绍华尔街抄底王大卫·泰珀的故事，以及他在2025的持股想法。大家好，我是麦门，这里是分享全球各大股市，不盯盘、不短冲，只报大波段的频道。辛苦可以一阵子，而不该是一辈子，这是我的投资理念。如果你也认同这个理念，请在下方为这部影片点击热推，让 YouTube 记录你的喜好，为您推荐更多相关的影片。华尔街抄底王的故事。大卫·泰珀出生在1957年9月11日，来自美国匹兹堡的一个普通家庭。他是家里3个小孩中的老2，爸爸是一名会计师，妈妈则是小学老师。说起来，他的童年其实不算太轻松，因为后来在公开演讲时，泰珀也承认父亲曾经对他有过肢体上的虐待，但也许正因为这样的环境，让他更早培养出一种不服输的韧性。小时候的泰珀非常热爱运动，他会打美式足球，也会把爷爷送给他的棒球卡一张张翻看，甚至把卡片背后的数据全都背下来。别人觉得那只是小孩子的游戏，可是对泰珀来说，这其实是他培养数字敏感度的开始。想想看，一个小孩能把那么多数据记在脑子里，还能随时对出来，这种近乎照相机记忆的能力，后来正好成为他投资市场的武器。泰珀上的是匹兹堡的 Peabody 高中，后来考上了匹兹堡大学，主修经济。虽然家境不是特别宽裕，但他靠着在学校图书馆打工，还是顺利完成学业，而且毕业时还是荣誉生。值得一提的是，他在大学时期就开始小规模投资，第一笔钱来自他的父亲，结果投到2家本地公司，一家叫 Pennsylvania Engineering， 另一家是 Career Academies。结果很不幸地，2家公司最后都破产倒闭，他的投资处女秀居然是以败仗收场。不过，这反而塑造了泰珀的心态，他很快意识到，投资市场不是靠运气，而是必须透过深入的研究和纪律来生存。这段小小的挫折，反而帮他在之后的金融生涯打下更坚固的基础。1978年，泰珀从匹兹堡大学拿到经济学学士学位，之后进入金融圈，第1份工作是在 Equibank 的财务部门当信贷分析师，但那份工作让他觉得很无聊。做了一段时间后，他决定继续进修，于是他申请进入卡内基梅隆大学的商学院，也就是今天大家熟知的 Tepper 商学院。没错，后来这所学院就是因为他捐了$6700万而以他名字命名。在1982年，他从卡内基梅隆大学拿到 MBA 学位，
毕业后第一份工作是在俄亥俄州的一间钢铁公司共和钢铁的财务部门上班，听起来就是个再普通不过的金融职涯开端，但他很快就跳槽，1984年加入波士顿的基金公司 Keystone Mutual Funds。这段经历给了他不少磨练投资功力的机会，可真正改变他命运的是1985年加入高盛。当时的高盛正在纽约组建高收益债券部门，泰珀被挖进去当信用分析师，谁知道短短6个月，他就爬上了首席交易员的位置，专门处理一些快要破产甚至已经破产的公司资产。这类投资风险超高，但如果判断正确，报酬也极其惊人。在1987年的美股崩盘中，泰珀更是展现出他的胆识。当市场一片恐慌，大家拼命抛售的时候，他反其道而行，捡便宜买进那些被市场嫌弃到不行的金融机构债券。结果当市场恢复后，这些部位大涨，等于帮高盛避开了一场灭顶之灾。很多人说，如果没有泰珀那次的逆向操作，高盛可能不会这么快挺过去。只是虽然他的能力受到肯定，但泰珀个性直来直往，又常常爆粗口，跟高盛那种一板一眼、比较端庄的高层文化格格不入。结果他2次被提名，合伙人都落选。到1992年底，他干脆不干了，直接离职。离开高盛后，泰珀先是在朋友麦克普莱斯的办公室里摆了一张小桌子，开始用自己的钱做交易。一个曾经是华尔街明星交易员的人，忽然回到一张桌子、一台电脑，从零开始，靠着交易累积资金，目标是成立自己的基金。终于在1993年，他创办了阿帕卢萨管理公司。从那之后，他的投资战绩就传奇到不行。2001年，他靠着投资困境债券拿下61%的回报。2009年金融海啸的时候，当大家还在恐慌，他跑去捡超便宜的银行股，比如美国银行一股才3块钱的时候就重仓买进。等到市场回温，那一年光是这些部位就让基金大赚70亿美金，其中40亿直接进了他的口袋，让他成为纽约时报评选的2009年全球收入最高的基金经理。泰珀的风格就是大胆，他常常逆向操作，专挑市场觉得快死掉的标的下手。很多人笑他爱玩最危险的活，但他几乎每次都能在火里捡到黄金。他自己也讲过一句很有代表性的话：市场会适应，人也会适应，不要去听那些乱七八糟的预言。有趣的是，他在办公桌上放着一对黄铜制的幸运睾丸，这是员工送他的礼物。他常常在交易日揉一揉，博同事一笑，也算是他敢赌性格的最佳写照。随着基金的成功，他的身价一路飙升。根据富比士的数据，到2024年，泰珀的净资产已经来到206亿美元，排名全球第94位，也是新泽西州最有钱的人。更有意思的是，他不只投资股票跟债券，还是 NFL 卡罗莱纳黑豹队的老板，直接把金融世界的胆识搬到运动场上。大卫·泰珀是一个越危险越能看出他功力的人。他用一次次对市场的判断，把自己从普通上班族变成对冲基金界的传奇巨鳄。为何会押注联合健康？大家可能会觉得很奇怪，为什么在联合健康这么惨的时候，还会有人敢大举进场？其实这背后正是华尔街最厉害的投资人大卫·泰珀的操作哲学。我们先来看一下联合健康，它可不是什么小公司，而是美国最大的医疗保险与医疗服务巨头。旗下的 United Healthcare 跟 Optum 几乎是家喻户晓的名字。你要买保险，要看病，要用药，很多时候背后的服务提供者就是联合健康。这家公司一直以来靠着庞大的会员基础、稳定的现金流以及对医疗科技的持续投资，牢牢掌握了美国医疗市场的核心地位。说它是垄断龙头一点也不为过。不过2025年上半年，联合健康就像跌进一个大坑，因为监管调查跟医疗理赔成本上升，它的股价从年初开始一路下滑，跌掉超过40%，市场情绪一片悲观，很多投资人避之唯恐不及，生怕再继续下去还会有更大的亏损。就在这个时候，泰珀的阿帕卢萨基金出手了，他在第2季单季就加码了227.5万股联合健康，期末总持股来到245万股，市值大概7.64亿美元，占到整个投资组合的11.85%，仅次于他最爱的阿里巴巴。这可不是小打小闹，而是妥妥的重仓押注。对泰珀来说，他看到的是市场恐慌情绪已经把所有坏消息反应过头了，而龙头企业在刚性医疗需求的支撑下，最终还是会恢复过来。更有趣的是，泰珀不是唯一一个这样想的人。你们熟知的股神巴菲特，
他的波克夏在同一季也新买进了504万股联合健康，市值将近16亿美元。除此之外，金融巨鳄索罗斯、大卖空的真实角色麦可贝瑞也都同步加码。也就是说，当大家在市场里恐慌逃跑的时候，这些顶尖投资人却在捡便宜，这就是所谓的逆向投资。那联合健康到底值不值得他们这样压大注呢？从数字来看，它2024年的营收高达4003亿美元，净利超过144亿美元，财务基础非常稳健。而且这家公司有个特点，就是现金流稳定，业务多元，会员基数庞大，属于典型的防御型成长股。简单来说，不管景气好坏，大家都还是得看病、买保险，这种需求跑不掉。分析师也普遍支持这种看法，像瑞穗证券、Bernstein 都维持对联合健康的买进平等，甚至把它列为财报季的首选股票，因为它不仅基本面稳健，还是一档长期稳定增加股息的公司。过去15年来，每年都持续调高分红，这对长期投资人来说吸引力非常大。现在联合健康的股价回落到差不多2020年水准，本益比只有12倍，比大盘平均的22倍低了一大截，显得非常便宜。这就是为什么很多专业投资人会说，现在反而是绝佳的长线布局时机。而且这不只是联合健康一家公司而已，整个医疗板块都在低估值状态。今年以来，标普500医疗板块跌了5%，而大盘却涨了超过7%，差距非常明显。根据统计，医疗股 ETF 已经连续12个月资金净流出，总额超过115亿美元，这是所有板块里面最多的。但大家想想看，医疗产业的总市值大概4.8兆美元，跟辉达一家公司4.3兆美元的市值差不多。当资金开始从高估值的科技股流出，寻找更便宜、更稳健的标的时，医疗股就有可能成为下一个反弹的主角。布兰迪环球的基金经理人 Patrick Kaiser 就说得很直白，利空已经充分反应，甚至可能过度反应。如果现在还在看空医疗板块，那等于是赌估值差距会无限扩大。所以太破重压联合健康，表面上看起来是在逆势操作，实际上却是抓住市场错杀的机会。这也再次印证了股市的一句老话，最好的买点往往出现在大家最悲观的时候。不过要不要跟着太破、巴菲特这些大咖一起进场，当然还得看个人的投资策略与风险承受度。但老话一句，当市场在极度恐慌时，有些人看到的是危机，有些人看到的却是转机。联合健康的故事就完美体现了这一点。我们每周会上一部 YouTube 影片，若有突发事件就比较难及时的得到分析资讯，你必须等到发片时间才能看到。如果你想看到我比较及时的投资分析，或是盘势出现紧急状况，想了解我的看法，尤其是有玩台股、美股或是台指期、美期的朋友们，可以先免费追踪我的分析专栏。毕竟很多时候盘势的走法跟你想象的不一样时，投资人都很容易惊慌失措。那如果能尽快得到可参考的资讯，对你的操作规划也比较有及时的帮助。专栏的连结放在下方资讯栏里，你也可以为这部影片点击热推，让 YouTube 记录你的喜好，为您推荐更多相关的影片。回顾太破在2025年第2季的投资动作，可以很清楚看出他的操作逻辑还是延续一贯的风格。在他看好而且确定性够高的产业里，就勇敢加码，该出手时绝不犹豫。但在前景不明或估值过热的标的上，他又能果断减码甚至清仓，完全不恋战。这次的动作也很典型，一方面他加码了联合健康这样的医疗保险龙头，还有辉达、台积电这些 AI 供应链的核心公司，甚至新建仓了英特尔。这透露出他对医疗保健的长期需求，以及 AI 与半导体产业的成长潜力，依然抱持高度信心。另一方面，他却减持了哈利巴巴、拼多多、京东等中概股，甚至干脆清仓了博通、拉斯维加斯金沙和永利度假村。这背后的讯号也很明确，太破对中国市场的后续表现相对保守，对于高估值或不确定性高的族群，他宁愿先退出，把资金收回，集中火力放在更有结构性需求的领域。所以不要听到抄底就以为太破单纯热爱高风险的投资，太破其实在告诉我们，在投资市场里不需要什么都抓，而是要在趋势最明确的地方重压，同时懂得在不确定的地方收手。只有这样，资金才会真的长大，投资才有机会赢到最后。如果你对于某个经济议题、投资商品、人物故事或产业有兴趣，欢迎底下留言，我们将会为大家整理出重要资讯，连带融入基本面、筹码面跟技术分析，一起来挖掘有长期波段潜力的投资标的。
当你希望在你达到财富自由时，身边能有人和你一起去游山玩水。别忘了把影片分享给他，一起往财富自由迈进，这样你自由且不孤单。我是麦门，我们下次见。